台北之音，台北的耳朵，我是何以妮。现在为您进行的是角色音乐的单元。我们今天为您做一个特辑，是介绍成吉思汗的蓝调这个团体以及他背后的故事。上个礼拜，我一个听众蔡若金去看了台北电影节的纪录片《成吉思汗的蓝调》。那么这部电影描写两个来自不同国度的歌手，如何在图瓦共和国的草原上建立起永志不渝的友谊。若金看完了以后非常的感动，写了一封 email 给我，告诉我电影的剧情，并寄上他在电影散场之后买的义卖的 CD。我决定今天要来做这个特辑，希望大家听完成吉思汗蓝调的故事之后也能够得到同样的感动。成吉思汗的蓝调英文名字叫做 Genghis Blues， 它是一个二人组，由美国的歌手 Paul Pena 跟图瓦的国宝级歌手 Konga O Ondo 所合组而成的。Paul Pena 的祖籍是非洲的维德角共和国，他从小就双眼失明，喜欢蓝调音乐。有一天他在收音机里头听到一种非常奇怪的歌声，他到唱片行四处去询问，都没有人知道那是什么音乐。于是他就自己揣摩练习，学会这种特殊的声乐，再回去唱片行唱给唱片行里面的店员听。店员听了以后就说，这可能是来自图瓦的音乐吧。原来 Paul Pena 自学成功的就是非常珍贵的双声唱法 overtone， 这种音乐只出现在蒙古跟图瓦，最早很可能是从蒙古传到图瓦的，因为图瓦古时候称为唐奴乌梁海，曾经是蒙古的属地。所谓的双声唱法 overtone 要叫做 diphonic singing 或者是 throat singing，图瓦跟蒙古语的发音则称为 hermay， 它是利用喉头、软腭、舌头、嘴唇、下颚的精确动作。一个人同时可以发出两种声音，一个声音是持续的基音，另外一个声音是旋律音，也就是一个人就可以唱出和声式的唱法。我们先来听 Genghis Blues 的一首作品。听的是 Genghis Blues 的歌声 What You Talking About。 这首作品是由美国的盲人歌手 Paul Pena 跟来自图瓦的国宝歌手 Konga O Ondo 所合唱的，融合了美国的蓝调音乐跟图瓦的双声唱法。 Paul Pena 自从知道他自修学来的音乐是来自图瓦之后，就试着要学这个图瓦语，但是非常不容易。一方面因为他是个视障者，另外一方面是美国根本没有图瓦英文对照的字典，所以他就先买了图瓦跟俄文的对照字典，再买俄文跟英文的对照字典，经过两道手续之后才学会一点点的图瓦语。后来他又认识了一个组织叫做图瓦之友，那么这个组织是由已故的量子物理学家理查费曼所创建的。理查费曼生前因为收集邮票而且自己也业余玩音乐的关系，
生前一直非常希望能够进入图瓦游历，不幸当时图瓦人是苏联的这个加盟共和国，位处于中亚的心脏，完全对外封闭。理查费曼到去世之前都没有能够完成进入图瓦的心愿，但是他所创建的图瓦之友这个组织一直在从事文化交流工作，将图瓦的音乐介绍给世人知道。1993年，图瓦之友邀请了这个图瓦的国宝级歌手康果欧昂斗到美国来参加玫瑰花车的游行。在这次的这个美国之行里头，他认识了 Paul Penna。在大家的鼓励之下， Paul Penna 终于决定要展开一场图瓦之旅，这也是他人生最奇妙的一个旅程。 OK， 我们先来听一首作品，这首作品是由康果欧昂斗来主唱并弹奏图瓦的班助琴，Paul Penna 则以美国的福音歌曲的虚字声做和声，弹奏蓝调吉他，形成美妙而又和谐的对话。我们听的是 The Other Side of the Mountain。
Emir çabuk aşık, işte yine zor zor.